家好，欢迎来到养生真经，最好的药就在我们自己身上。今天啊，我来说一说，长期咳嗽老不好，然后反复的感冒，那这样长期持续下去啊，就会形成哮喘。那哮喘呢，哮喘发作时，我们可能整个人呼吸不过来，感觉憋闷。那哮喘呢是一个很严重的病症。那为了在及早及时的预防我们这个疾病的发生啊，所以在我们感冒咳嗽的时候，就要及时的扼住，把病毒扼住在摇篮里。那今天呢，跟大家分享一个穴位，那这个穴位呢，就是我们的天突穴，在这里。天突穴位于任脉，意指任脉气血在此吸热后突行上天。那下面呢，教大家如何取穴和如何按揉。那这个天突穴啊，在中医上来讲有很好的止咳平喘的作用。那所以在我们一开始咳嗽的时候啊，就可以进行按揉。那天突穴呢，在我们锁骨的中间，前正中线上，胸骨的上窝中央，在这个位置。那我们用食指对这个穴位进行按揉。那可以顺时针10圈，然后再逆时针10圈。那它对我们的止咳平喘都是有很好的治疗效果的。那好了，今天的养生真经就到这里。如果你有任何疑问啊，可以给我留言或者给我私信。那我们明天再见吧，拜拜。